敬的，护持的心是感恩的。生命电视与您心心相系。接下来请收看中华美德故事。萧修，字士和，南朝齐人，鄱阳忠烈王萧辉之子，学识渊博，秉性坚强。年十二，母徐氏故，萧修护送王母灵柩自荆州返葬。少爷，刚刚又送走了一户百姓，辛苦侍卫了，不过还得劳烦您帮我个忙。有什么事您吩咐就行。劳您把百姓送的丧礼都还回去吧。少爷，这不太好吧？母亲临终前嘱咐过，一切从简，百姓的礼我不能收。百姓们送礼也是夫人生前行善积德的福报。今年水患频繁，百姓的日子也不好过，我若是收了他们的东西，岂不是违背了母亲的遗志？少爷，我知道您有善心，我就怕百姓们不理解啊。夫人，夫人，我们来看您了。咱们先去接待百姓，此事稍后再议。母亲，孩儿为了不让百姓破费，唯有带您返葬。愿您在天有灵，保佑孩儿一路平安。少爷，要不咱们去找王爷吧。父亲忙于赈灾，不能害他分心。您要知道，这长江可不是说过就能过的。我一定要遵守母亲的遗志。我可不能看您去冒险。不好，有暴风雨。少爷，这里可不安全。我要保护母亲。少爷，您醒了。母亲呢？您放心，夫人的灵柩没事。伤害他，你去找你的同伴吧。少爷，你老是这么善良，咱们就得饿肚子呀。这山林里有很多果树，够咱们吃的了。少爷，这荒山野岭可不是久留之地呀。咱们还是寻路回荆州吧，王爷肯定急着找咱们呢。少爷，您这是干嘛呀？要不是您的照顾，我也无法在这里安葬母亲。我知道住在这里很是辛苦，可服丧三年，
是我作为孩子的本分，万万不能违背。少爷，您跟我说这些干什么？如果您想离开我……少爷，您这就是在当着夫人的面骂我了。我虽然没读过书，但也知道什么叫仁义。您在哪儿，我就陪您在哪儿。侍卫，真是辛苦您了。母亲，孩儿不孝，无法带您回鄱阳返葬，只好将您安葬在这里。夫人，少爷这么孝顺，您在天有灵，就保佑我们在这儿能安安全全的吧。啊，又来了。怎么了？我不是跟你说过吗？我老感觉有谁在盯着咱们，就在那儿。呀！啊，嗯，少爷，刚才好像是个孩子的声音啊。小孩，你是从哪儿来的？这附近是不是有村庄？小兄弟，你不用怕，我们不会伤害你的。我叫庆儿。我不是问你，哎，庆儿，别怕，别怕啊！庆儿，你为什么躲在这里啊？哥哥，我看到你在那个木牌上写的是字吧？对啊。你能不能教我读这本书啊？庆儿，这本书叫《论语》。论语？我家少爷可是9岁就能通读《论语》了。哥哥，哥哥，求你教我读《论语》吧，我娘就这么一个愿望。庆儿，你娘？娘生病了，下不了床，听村长说快不行了。如果我能给娘读《论语》，娘的病没准就好了。庆儿不哭，哥哥一定能教会你读《论语》的，好不好？谢谢哥哥。子曰：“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人不知而不愠。”不亦君子乎？子曰：“学而悦乎？”庆儿不用着急，是哥哥读得太快了，咱们一句一句的读。哦。子曰：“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子曰：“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人不知而不愠，不亦君子乎？人不知而不愠，不亦君子乎？子曰：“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子曰：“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有朋自远方来。庆儿，你怎么了？我爹说过，山里的动物都会伤人的。庆儿，还记得刚才咱们读的那句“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吗？嗯嗯。这些山里的小动物们并不伤人，他们是来和咱们一块儿读书的呀，是咱们的朋友。嗯嗯。小动物们虽然不会说话，不过也是通人心的。我们如果真心的喜爱他们，他们才会与我们亲近的。庆儿知道了。小兔子，对不起，我不该误会你们会伤人，咱们做朋友好不好？哥哥，我和小兔子成为好朋友了。少爷，我可不是故意吓唬他们的。侍卫，你来和我们一起读《论语》，他们就不会害怕了。哦哦，我们来读下一句。有子曰：“其为人也孝悌，而好犯上者贤矣。”有子曰：“其为人也孝悌，而好犯上者贤矣。”不好犯上而好作乱者，谓之有也。君子务本，本立而道生。孝悌也者，其为人之本与？
少爷，天色可不早了。嗯，我去叫青儿回家，不然他的父母会着急的。少爷，我是说咱们不如也跟着过去。不可，咱们是外人，未经允许是不能随便打扰人家的。可是哥哥，青儿要回家了。青儿，回家可要好好给你的母亲读论语哦。哥哥，青儿还有什么事情吗？哥哥，你和侍卫叔叔也和青儿一起回去吧，村子里还有空屋子呢。少爷，青儿都邀请咱们了，咱们快走吧。啊，爹。啊，你这孩子跑哪儿去了？急死爹了。爹，我……哎，有话慢慢说，咱们是来抓人的。爹，青儿，你先站在一旁。你们别过来，我可不客气。不要伤害百姓。少爷，我说了，不要伤害百姓。爹。难道你不知道我们是谁吗？还不快放人！就是因为我们知道你们是谁，才不能放了你们。你们都不要命了吗？抱歉，恐怕两位只能先待在这里了。村长，我们是遇到水难才会沦落至此，绝无恶意。啊，青儿怎么样了？哦，和他娘待在一起，已经不哭了。老村长，是我家孩子给村里添麻烦了。死扣皇亲国戚，你给村里添的麻烦可比你的儿子大多了。谁知道你们怀的什么心呢？你们先出去吧，我有话要和他们说。哦。萧公子，我知道您身份高贵，但我们这么做也是迫不得已，还请见谅。村长言重了。不知村里是遇到什么危险了吗？当初战乱连年，我带着村民们隐居此地。那你们岂不是……你是想说我们逃避徭役吧？我只是不想再让村民们受苦了，尤其庆儿这些孩子。村长，您放心，我只是在为王母扶丧，并非是来抓你们的。你们也看到了，村子里的人并无恶意，只是担心我们好不容易得到的安宁会被夺走。村长，我年纪虽小，但也知晓前朝战乱之苦，可如今天下已经太平了呀。孩子，你的确年纪小啊，哪朝哪代又真的太平过呢？萧公子，我敬佩你是个孝子，待在这里，我保证没人会伤害你们。母亲，孩儿不孝，不能去守护您的陵墓了。少爷，王爷一定会找到咱们的。若是父亲为了我而耽误赈灾之事，母亲也不会安息的。少爷，难道咱们就要在这里待一辈子吗？我相信终有一天，村长和村民会理解咱们的。那他们要是始终把咱们当坏人，又该怎么办？庆儿知道怎么办。啊，庆儿，是你吗？庆儿，你怎么来了？娘说哥哥是好人，要庆儿来帮哥哥。好，庆儿，快来帮我们解开绳子吧。少爷，我带你闯出去。可这样难免会伤及无辜百姓。现在也顾不得这些了。嗯，山洞里有一条出村的路，只有庆儿知道。哥哥，山里怎么这么黑呀？
咱们会不会掉下去？庆儿放心，哥哥会保护你的。少爷小心，是谁？躲躲藏藏算什么本事？哦，是小兔子。哥哥，他们是不是来陪咱们的呀？他们肯定是来给咱们壮胆子的。嗯，青儿不怕了。少爷，咱们还是快赶路吧，这雨势看起来小不了啊。庆儿，快停下。是爹。不好，少爷，咱们可不能再被抓住了。可是庆儿。庆儿，他们有没有欺负你？爹，您不要怪哥哥，是庆儿要带他们出来的。村长都说了，管你们吃喝，你们却还想着去通风报信。通风报信？你们怎么老把我们往坏了想？纪委叔叔，我只是担忧母亲的陵墓，想回去守护，绝无二意。不行，就是绑也要给你们绑回去。让他们去吧。娘，您怎么来了？孩子他娘，你得在床上好好养病啊。我好多了，你们放心。村长，咱可不能放了他们呀。你们知道萧公子都教了庆儿什么吗？庆儿，把萧公子教你的东西念给我们听。子曰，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人不知而不愠，不亦君子乎？你们听到了吗？这是《论语》，萧公子在教咱们的孩子大圣贤的智慧，他又怎么会害咱们呢？村长，谢谢您的理解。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我虽然不识多少字，但也知道人应该相互关照。不好，大家快去避雨。萧公子，山林危险，快跟我们回村吧。多谢村长，可我实在是不放心娘的陵墓，我先走了。哥哥。母亲，孩儿不孝，不能守护好您。少爷，不好了，咱的草庐都塌了，咱们快找地方躲雨吧。不行，我要留在母亲身边。少爷，少爷，快快快快！少爷，您快看，哥哥，我们一起来保护您娘的陵墓。谢谢庆儿，谢谢大家。少爷，村长他们说要帮咱们重新盖一座结实的草庐。谢谢村长。萧公子，咱们都是朋友，不必客气。我这就去帮忙。萧公子，建草庐的事情就交给我们吧，如果可以，希望你能继续教庆儿这孩子读书。村长放心，庆儿聪明好学，我一定把自己所学的都教给他。吾十幼五而志于学，三十而立，四十而不惑，五十而知天命，六十而耳顺，七十而从心所欲，不逾矩。萧少爷，总算是找到您了。
将军，请萧少爷快随我们回去吧，王爷和皇上都在担心您呢。还请您帮我告诉父亲，待三年扶桑期满，我立刻就回去，请他不要担心。这将军还有一事，请将军相助。萧少爷请讲。这山中的百姓们是前朝的流民，希望将军能带他们回去。末将领命，请萧少爷放心。有劳将军了。萧少爷，您真不跟我们走了？是的，还请将军速速回去吧，以防江河水势有变。侍卫，那你呢？少爷可离不开我呀。萧少爷孝行过人，末将定会如实禀告圣上。走。萧修性情至孝，故能将天下百姓都当作自己的父母兄弟一般爱护，可见百善却以孝为先，而能在风雨中守护母灵得以避难，想必也是因为他的孝行感动天地，方能逢凶化吉。在网络先进的时代，人人追求视觉上的冲击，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而我即将成为饲料，被一只巨蟒把玩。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透过大师傅的接引，我来到了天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现在收看的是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这样子吧。
No, because the card stopped working. Okay. So I'm copying the other card. Okay, so now it's okay. Yeah, we'll just go. We've got enough here. Okay. Om Ah Hong Da Bodhi Sumjipa Shirap Kani Shirap Menna Parul Singa Dokusaji Topal Manipi Taptang Dijin Khosun Matop Shirap Dumba Jashi Lali Son Kani Shirap Latina Dili Tata Shirap Lotar 내가 실업을 뛰니 도로속 차와지나 네가 좀지 도바지 실업을 뛰니 그가 빌나 야차와지도 저기 서울 마도 내 군장대도서 들인 군장대도서 들인 서울 마도 야저도서 서울 가야용 때라서 못하기 때는 자기 실업을 뛰니 샘디 요리 때라 샵디 라지에서 샵 탑차 요리 이제 탑을 이제 탑당 대신에 드리되 실업 이제 대 선대식이 목공 실업 대 사속 전단 대나 드리다다 사진 조금 막 탑도 올려래 드리 내가 고아된 내가 드리 고아 싸웠다 이제 실업 지금 빼나 로그 주민 지금 농부 지고 지라 야자로 로봇이 또 사망 통고요. 마자로 로봇 사망 통고요. 뺏기다. 실업 랑은 뭐 실업 쭉 봐도 실업 뭔 줄 안돼요. 삼말이. 근데 소소거들이 이제 로봇 이제 단계들이 나 조치는 다다데 너무 산지에 비해서 좀 너무 많은 단계도 우리 단지다. 단지의 실업 대수는 호화 차안고요. 실제 탑들이 내와서 내외 내와 통제 요파들이 실업을 쓰는 이게 유지를 쓰는 들이 내와 통제 토크요리 대라 뛰는 들이 실업 집안들아 들이 탑단 내지 고슴 모두 해서 단들이 시간을 들이 실업 망보리 이나 동제 콜데 니라 실업 임매라. 실업 지금 오라더니 파고는 고사와 철실업은 오도소나 실업은 오도소라더니 영리 대비 실업 나 파부 실업들 탑당들이 생소나더니 나 탑당 지치보다 인피를 오더래오나 드린 고슴 남발입니다 와서 탑 지체보들이 삼바체 미바체 미바이잖아 대형나 그니 나당 진해당 고대 추석이 야바지 이봐 도둑이요 그니 나지나 제나 그니 나지니 더욱 때리들이 잘나도 봐 나서 봐주는 그니 고아경을 대회들이 탑당지 탑당지 삼진지 지체보는 대우나 그니 나당지나 고대 추석이 라빈 마라빠 돈나고 되바 대사로 통수고요 탑동 이제 고선부터 오비 샤고가 자세히 나이 해서 몰라지서부터 사자체 모르죠 그요